空中进修学的同学，大家好。今天我们要进入第十四讲，需要界限的亲情，谈家庭暴力。首先，我介绍一下今天的助讲老师刘慈伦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刘慈伦，我是谘商心理师。那很高兴今天有这样的机会来这边跟大家一起讨论有关家庭暴力方面的议题。今天我们要从家庭暴力与亲密暴力谈起。也会谈到家庭暴力对家庭成员的影响，还有家暴的法律议题跟可以协助的资源，还有最后我们会谈谈怎么样减少及预防家庭暴力。首先，我们讲到家暴这个议题，慈伦老师，你会想到什么呢？是啊，你还记得吗？很多年前张惠妹的一首歌《最爱的人伤我最深》，其中有几句歌词让我印象很深刻。黑夜来的无声，爱情散的无痕，刻骨的风卷起心的清冷，吹去多年的情分，只剩我一人。我最深爱的人伤我却是最深，进退我无权选择。我觉得这一句话其实说出了一个人面对亲密关系及家庭暴力之下那个内心深深的悲伤。是的，原来相爱的两个人愿意携手进入婚姻组成家庭，在说出我愿意的当下，怎么也没有想到枕边人会成了恶魔。往往一开始还很犹豫而无法相信，只会认为说，哎呀，我们沟通不良，或是为对方找一些理由原谅他。而且双方还在亲密的关系、亲属的关系当中，再加上有小孩或是其他家族的亲属，所以很难让受暴的那一方在一开始就去处理家暴这件事。要知道，经过漫漫长日，身心伤痕累累之后，才会接受到说，哇，原来这是家暴的事实。是啊，1993年邓如文杀夫案，这个事件震惊了我们保守的台湾社会，终于也让家庭暴力这个难言之隐上了台面，使我们的民众跟政府都要开始去重视这个问题。先让我们来看一下一段影片吧。你是否常听闻这样的情形？过来，你过来啊！显示每年至少有13万个家庭在家暴阴影中，其中夫妻失和占60%，几乎受害者都是妇女。社会给予女性的形象压力，也无形让受害妇女们最终选择隐忍，成为无声的被害者。从影片中我们可以看到，一个人历经家暴摧残之后，身心的巨变是多么的大。所以为了要保护情感关系中的每一个人，那对家庭暴力的认识就更重要了。家暴呢，其实是一种对于亲密对象全面性的权力控制关系。在1998年，我国制定了家庭暴力防治法，就是简称为家暴法。第二条第一项就定义了家庭暴力。家庭暴力指的是家庭的成员间实施身体、精神或经济上的骚扰、控制、胁迫或者其他不法侵害的行为，也就是只要施暴者跟受暴者之间有家庭成员的关系而发生暴力行为，这个就是家暴了。还有第三条所定的家庭成员，包括配偶或前配偶、现有或是曾有事实上之夫妻关系、家长亲属跟亲属之间的关系，还有现在或曾经是直系血亲或直系姻亲、现在或曾经是四等亲以内的旁系血亲或旁系姻亲。就比如说家暴人到我舅舅家打我的表弟，表弟就是四等亲。但还有呢，随着社会的变迁，同居不婚、同志伴侣以及青少年情侣族群的增加，层出不穷的暴力事件许多是来自交往中的情侣或是伴侣。所以呢，2015年修正的家暴法增加了63之1条，将家庭暴力的对象扩大到年满16岁、现有或曾有亲密关系之未同居伴侣。这样的定义呢，就更符合我们现在社会的状况了。对，这个增加这个是非常重要的。是是。第二个部分，我们来谈谈这个家庭暴力呢，它的样态。家暴法的第二条是认定实施身体、精神或经济上之骚扰、控制、胁迫或其他不法侵害之行为，
那家暴法的施行细则第二条就更清楚的去定义，经济上之某一些行为，包括下列足以使被害人有畏惧或者痛苦的一些举动或是行为。第一个呢是过度控制的家庭财务，拒绝或阻碍被害人工作等方式。那第二个呢是透过强迫借贷、强迫担任保证人或者强迫被害人就现金还有有价证券跟其他的动产以及不动产所有权的转移设定负担跟限制使用这些收益等等。那第三个其他经济上的骚扰、控制、胁迫或其他不法侵害的行为。是哦，尤其是2015年家暴法修正案三读通过，增列一个所谓的防止恐怖情人条款，这是在指精神虐待涵盖威胁、恐吓、胁迫控制、高压管控、经济暴力、贬义、羞辱、嘲讽、冷漠、冷暴力、跟踪、骚扰等，像这一些看不见的伤口，这种精神虐待就可以被更具体化的定义，使得家庭中这一些被精神虐待的人可以有争议可以伸张。根据现代妇女基金会抽样统计，包括肢体暴力、语言暴力，全台湾高达48.8%的人都遭受到亲密关系暴力。统计指出，肢体暴力跟性暴力都占了15.8%的比例。另外，像是取笑身材、限制交友、冲突摔东西，都属于言语行动暴力。鼓励你要勇敢的出来求助，能够做一个投诉的动作，包括报警或者是向我们的113专线做一个通报。专家也建议，假如发现朋友受到亲密暴力，询问关心甚至帮忙报警，都能使亲密暴力行为远离你我身边。从影片中可以看到，不让对方出门去参加活动就是一种精神上的虐待。台湾的学者曾经对台湾本土型的精神暴力做过了研究统计，其中包括了几项，一个是让你觉得你很笨、你很差，然后第二个是常常在骂你脏话、羞辱你或诅咒你，第三个是摔东西或打东西，第四个是让你并不想要性行为的时候还强迫你有性行为。好，第五个是伤害你的宠物或是毁坏你心爱的东西，第六个是以某种动作或眼神让你心生恐惧，第七个是他控制你的日常活动，第八个是扬言要威胁杀了你，第九个是到处说你的坏话，第十个是曾威胁伤害你娘家的人要阻止你，让你跟他们断绝关系之类的。哇，对，这是我们台湾本土性的。是，这些精神上的暴力也是很可怕的，很恐怖。对，我们来想想看，我们对于家暴这个议题呢，有些什么样的迷思？比如说，过去会有父权有一种男尊女卑的这种传统思维，然后也会有担心别人会用异样的眼光看，或者是面子的问题。是是是。还有就是家里的事情啊，别人外人是不会了解的。还有多一事不如少一事。不然就说，哎呀，夫妻床头吵，床尾和，然后劝和不劝离，哇，等等这些观念，都会导致于别人家的事我们不要太关心，所以呢，也让家暴存在了很多的迷思。慈润老师，你觉得有哪些迷思呢？其实常见的家庭暴力的迷思，第一个是大家都认为受暴的一定是女性，其实施暴的一定是男性，其实不是这样子。对，越来越多的数据来显示，家庭暴力中其实女性施暴者也是越来越多。第二个是只有低收入的家庭、教育程度低、特定种族宗教的人才会发生家庭暴力，其实也不是哦。历年来有很多知名的女性受暴，这些都是很有名、很社经地位很高的人，名人也并不是低收的。好，第三，家庭暴力的发生多半是受暴者向施暴者挑衅。错，家暴是权力控制的议题，是施暴者自己的状态跟情绪才是引爆的重点，跟受暴者其实是无关的。第四，受暴者犯错在先，或有被虐待狂，所以甘愿被虐待而不愿离开施虐者。其实不是的，反而是受暴者都是委曲求全，希望透过他的委曲求全能够让事情稳下来。第五个，受暴妇女大可以走了之，应该不是什么难事。错的，其实许多的受暴妇女她都是抱持着相当保守的家庭观念，希望可以以家为主。
第六个，忍耐可以改善一个施暴者的暴力行为，给对方机会一定会改进。好，这个是其实也不是这样，我们都觉得好像给他机会他就会改，但其实常常数据的显示以及研究资料的显示都不是这样。第七个，施暴者一定是失败者，少有成就，没有爱心，长相凶暴，十恶不赦的人。不是啊，我们刚刚看到很多的明星的很多明星或教授都是施暴者，他们的外表根本看不出来。对。第八个，施暴者都是有精神病，而且对自己的暴力常是乐在其中或不自知的，这是错的。对精神疾病其实是一个误解，不是所有施暴人都有精神疾病，当然也不是所有精神疾病人都会施暴。对，甚至有些人认为施暴者都是有犯罪前科啦、赌博啦、酗酒啦，或者吸毒习惯的，或是有预谋的。嗯，其实不见得，不见得，不见得。那另外呢，为了给孩子一个完整的家，即使不堪虐待，也要继续忍下去，这个观念是错的。其实孩子长期在暴力的家庭下长大，身心受到的伤害是很长期的，而且是无形的。嗯，另外还有一个说，小孩还不懂事啊，不会受到家庭的纷争的影响啊，其实不是的。许多的研究都显示，目睹家庭暴力的小孩呢，其实身心很受创，而且行为反应，也是会非常的严重跟可怕的。嗯哼。那另外还有一个就是说，只要小孩子没有直接被施暴，总是比离开家这个家还要好。嗯，可是。长期看到也是很不好的，小孩也是很可怜的。对，在接下来还有认为，不打不成器，怎么打都是为了孩子好。其实打并不是最好的方法，是啊，而且打会让孩子变得非常没有自尊。是。那再来还有一个就是，当夫妻或者是伴侣中有另一半想要性生活的时候，就一定要配合。哇，这个是。太过，这个绝对不是，对，绝对就是精神暴力的一种。是，那最后一个就是施暴者呢，这么做都是为了保护这个家，这个借口有点太过分了，是，对，受暴人呢，或者是外人呢，往往是因为以上这些迷思呢，就错失了去请求别人协助，或者是保护自己跟家人。或是受暴家庭的一些时机，所以呢，造成了许多家庭就没有办法弥补这些伤害了。因此，我们要打破这些迷思，才能够减低家庭暴力事件所造成的影响。对，没错。接下来我们要来谈谈家庭暴力对家庭成员的影响。对于家庭状况的影响的部分呢，我们想想看，两个来自不同家庭的夫妻，他们会个性不一样，还有他们原生的家庭也不一样，还有互动模式也不一样，而且结婚之后有各种的压力，还有整个社会文化传统的等等很多元的这些因素，都会使得夫妻双方还有以及后来的小孩还有身边的这些亲人呢，其实对于他们的身心健康跟生活都有很大的影响。而且整个家庭呢充满一种暴力、不安、恐惧、怀疑这种气氛，整个家庭的功能都丧失了，而且家庭也瓦解了，甚至呢会危及到生命，或者终其一生都会走不出这个家庭暴力的阴影。而家庭暴力对于家里的成员到底会有哪些影响呢？我们请慈润老师来说一下，对受暴方会有什么影响？对，其实最直接的第一个影响就是受暴方嘛。对，好，起初呢，可能这些被受暴的他可能不敢或是不想让外人知道有这件事情，所以你从外表上可能看不出来有什么异样。但是受暴人长期处在暴力的阴影之下，他渐渐就会许多的影响发生，比如说在生理上，他可能就会有外伤，他可能会睡眠障碍，会作息大乱，甚至他可能生理机能都会受到影响，最严重还有可能会死亡。第二个，在心理上，他可能会很紧张、不安、焦虑、恐惧，而且他可能不信任别人，然后常常可能会自责啦、沮丧啦，会很暴躁、易怒、缺乏自信，甚至有时候会觉得说，我干脆死了，或是我就找你一起同归于尽。这些创伤压力症候群都会发生。
第三个是在生活层面上，他的工作、经济、人际都会受影响，他会被孤立，他会觉得无助，甚至很可能因为这样跟原生家庭就产生了决裂。对。那第二个是家暴方。虽然家庭暴力的这个加害人呢，是家暴方呢，但是其实呢，他也会是情绪起伏张力非常大的，在生理、心理还有生活各个层面上的冲击跟影响也是很大。是。好，第三个是受暴儿。不管是他在肢体上或言语上或是精神上的暴力，其实都会让孩子小小的心灵有一些阴影的存在。那其实我们最明显可以看到，他生理上可能会就会有外伤。好，那心理上的话，很多看不见的是他可能每天都藏着恐惧不安，他甚至可能容易做噩梦、退缩，对自己会是缺乏自信，甚至很可能对大人或是权威的人都是很敌视的。另外，他在情绪上呢，也会出现可能很易怒啊，很暴躁，很没有感觉，而且他很可能会有一种是缄默不语或是解离的现象，从不说话或是解离，可以让自己跟这个事情做一些隔绝，才不会让自己有情绪太过强烈的部分。那在行为上，很可能产生偏差，说谎，甚至也有可能把他的情绪转向用暴力去对待别人，甚至更严重的他会自伤或是自杀。今年很有名的一个例子，在新北市芦洲就发生，有一个儿子去买霸王丸，没有加辣椒，然后回家就被爸爸打，然后妈妈要出面制止也会被打。然后在新闻中我们就有看到妈妈亲手写的一个声明，就提到说孩子长期处在这个暴力之下，在他低年级的时候就曾经哭着对妈妈说，你为什么要生下我，我真的很想死掉。所以其实那个受暴儿他其实心里的伤真的很大。对对。那另外一个部分是目睹儿，就是经常直接或是间接去目睹双亲或是其中一方或是双方在遭受暴力行为的目睹儿，虽然他本身呢并没有直接遭受那个暴力，也没有在身体上留下什么伤痕，可是心灵上的伤痛跟阴影却是隐性而且长期的影响。长期的目睹暴力的这种惊恐跟无助呢，会使得儿童产生创伤压力症候群，比如说焦虑、过度的警戒，或者是做噩梦，还有情绪沮丧，还有人际互动就会困难，然后学习也会障碍，甚至有偏差的行为等等。也有可能在耳濡目染下呢，学习到以暴力跟权威来解决问题，而且也会有一些不适宜的性别价值观，甚至呢，他会复制一些行为到未来的亲密关系里面，也有可能在长大之后有能力之后，为了要保护这个受暴的一方，而用暴力来伤害这些家暴人。是啊，接下来我们来看一看这一段新闻。许多孩子成了目睹父母暴力相向的目睹儿，他们的心灵重建也成了不容轻忽的工程。你可以问问看他有没有哪里痛痛需要擦药。咨商师正带着3岁的佩佩，透过游戏进行心理治疗，抚平内心伤痛。另一头，念国小3年级的小田正利用绘本理解自己的情绪反应，再借由绘画抒发焦虑，倾诉内心卑微的愿望。就是他可能只是希望一家人可以一起吃饭，所以这些孩子的愿望其实通常很小，他只是希望有人陪，他只是希望大家都可以好好的在一起。从新闻中其实就可以看到，这目睹家暴的小孩子，他表面上你可能看不出来，但实际上对他自己可能对别人也都造成伤害了。对，跟家暴相关的法律议题呢，我们来看看，可以发现各种行为的样态呢，都可能会涉及到伤害罪。因此呢，我们要了解可能涉及的法律议题呢，就可以来帮助受暴方适时的保护自己跟身边的亲人。还有那个家庭暴力相关的法律议题呢，有民法、有刑法、有家庭暴力防治法。第一个是他可能会涉及的刑事责任，就是跟刑法有关。如果他有肢体的暴力，只要在受暴人在告诉期间向检察机关提出伤害罪的告诉，那家暴人可能就会面临家暴伤害罪的诉讼，他可能会构成刑法第277条普通伤害罪，或是说第278条的重伤罪。
那如果有恐吓或辱骂，就是我们刚刚说的精神暴力，那它可能会构成刑法第305条的恐吓为安罪，或是刑法309条的公然侮辱罪。那如果他这个配偶被限制行动自由，那他可能就会构成刑法第302条第一项的剥夺人的行动自由。当然这些都是以个别的具体的行为来定的。然后第二个，他可能会涉及的是民事责任，申请刑事诉讼成立之后，可以同时连带请求损害赔偿，或是受暴人可以依民法第1052条第一项第三款的不堪同居之虐待，或是同一条的重大事由，他没有办法维持婚姻来诉请离婚。那受暴方诉请离婚之后，也可以提起监护权、侵权行为损害赔偿诉讼，还有子女抚养费等诉讼。那第三个部分呢，是家暴者呢犯了家庭暴力罪，或者是违反这个保护令罪而受缓刑的宣告者，在缓刑的这个期间内呢，他要应交付保护管束，而且要完成家暴人的处遇计划。家庭暴力的这个相关的协助资源有哪一些呢？家庭暴力中需要被协助的对象，其实应该有受暴人，还有目睹暴力的小孩，对，还有家暴人。是，那这些相关的协助资源呢？第一个就是，因为这个家暴涉及的这个自身安全的这些问题呢，可以由家暴法的相关规定，而且要求一些相关单位来提供协助。那当暴力发生的时候，比如说被打了、被恐吓了，然后被胁迫的时候，你就可以直接打110报案，或者打各县市的家庭暴力防治中心电话，也就是113。是。然后除了打113之外，你可能还会担心家暴人的出现，你的生命会有安全的威胁。那所以你可以检附相关的证据来申请核发民事保护令，可以约束家暴人的行为，保障受暴人的安全。那家庭暴力防治法第9条规定，他如果你正在紧急情况的时候，你的受暴人可以自己申请暂时保护令，或是请警察检察官申请紧急保护令。当然如果你的安全情形已经比较稳定了，你就可以自己去申请通常保护令。那紧急保护令它是由检察官或警察机关或直辖市的主管机关向法院来申请，最快4小时你就可以拿到了。那一般的暂时保护令通常是由受暴人你自己直接写申请状向法院来申请。那第三个部分呢，是各县市的家庭暴力及性侵害防治中心，也就是113的专线服务。它提供了很多服务哦，有受暴人24小时的紧急救援，还有协助诊疗、验伤、采证，以及紧急的安置，还有经济的辅助、法律的服务，还有就学服务、住宅辅导，以及阶段性的、支持性的、多元性的去提供一些职业的训练，还有就业的服务，而且也会提供受暴人跟未成年的子女呢，给他们短期、中期、长期的一些庇护安置，还有心理諮商的服务。而且呢，我们可以透过社工或者心理师呢，去做一些亲密关系暴力危险的评估。那当这个评估做出来之后呢，也可以做后续的处理的一些参考。是是是。第四个呢，除了以上的机构提供协助之外，其他的政府部门啊、民间机构啊、医疗机构，它都可以提供家庭暴力相关的一些问题的资讯，然后它也可以提供个别諮商或团体心理諮商或婚姻諮商或医疗照护，甚至相关的生活重建、关系修复等这些服务或协助都会提供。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是，为了让全国的男性都有诉说心事跟讨论困境的管道，我们的卫福部呢设立了一个男性关怀专线，是0800-013-999。透过这个隐秘而且立即甚至持续性的服务，它可以协助国内男性学习用正向的方式来处理他自己跟家庭的一些大小关卡。这个专线很棒哈，也对男性很多的服务。是。那第五个部分是有关目睹儿。政府部门还有民间机构呢，都会提供这个家庭的目睹儿呢辅导的处遇。目睹儿的复健
发展计划，还有协助这些目睹儿的心理复健。另外呢，他还可以透过社工或是心理师呢来做检视你的孩子的目睹家暴受伤的指数。这个指数呢，就是让你可以了解孩子受到目睹家暴情况的影响。是是是，可以知道要怎么去帮忙这个孩子做后续的辅导计划。对，好，再来呢，就是一个最重要的人物了，就是家暴人。许多的研究发现，不是只有协助受暴人，其实真正要预防再犯的是家暴人。所以政府部门啊、民间机构啊、医疗机构都开始有了提供家暴人的处遇计划跟心理辅导，来协助这些家暴人看到自己的问题，而且能够预防他不要再犯。对，因为家暴人才是真正关键的人，是才能真正解决问题。对，好，再来我们要来谈谈怎么样减少跟预防家庭的暴力。家庭暴力、亲密暴力呢，会让所爱的人伤痕累累，而且家庭破碎，而且呢，更会为社会的和谐稳定发展带来很消极的影响。在1998年的6月，我们公布了家庭暴力防治法，并且施行到现在。那通报的案件呢，是逐年增加当中。在2018年的时候呢，大概高达了138637件，非常的高。这其实是黑数了。那纵观这个家庭的暴力呢，孙韵老师，你觉得要启动哪一些层面？好，我们要预防家庭暴力，一定就是您说了全面性的启动，包括首先是政府的政策方面，就必须要完善具体的规划。那再来是家庭教育跟学校教育，一定要建构性别平权的社会价值观，然后能够学习相互尊重，建立自我保护以及能够防暴抗暴的这个意识，然后甚至用教导他们，用教导来取代体罚，学习用非暴力的方式来处理问题。好，第三个呢是社会教育的宣导，让能够推广跟教育，将把那个暴力零容忍的这个观念能够扎根在我们的社区。再来是要做在实务面能够推动强化社会安全网，让整个网络可以保护到家庭、妇女、儿少、老人。对，这一些层面都很重要哈。那如果是个人的话啊，我们个人要怎么去预防这个家庭暴力呢？而且让这些悲剧不要再重演。想要减少预防这个家庭暴力的发生，最重要的就是从小就要开始建立一些健康、平等而且互相尊重人的这种观念，而且还包括人际互动的表达模式，这些都要有一个建立性别平权的价值观。是是是是，这样子才能够预防胜于治疗。对不对？对。那我们每一个人呢，其实要从自己出发做练习。我们每一个人都有练习的话，其实真的可以当一个和平天使。是啊，是啊。但你要当和平天使之前，你首先要先做到的第一个就是你要检查一下你自己的家庭暴力的迷思，打破这个迷思，你才能够去尊重到对方。那第二个是你要觉察自己的性平观，增进自己的性别平权的敏感度，而且能够在跟人的关系中去实践。第三个是你要能够觉察到自己的情绪跟行为，甚至找出你影响你情绪的想法，而且练习跟你的想法对话。第四个是你要能够觉察别人的情绪、别人的行为，了解他的想法跟期待。第五个是在跟人的关系中，你要觉察到发生了什么小事就要马上处理，不要一直累积一直累积。第六个是能够练习建设性的沟通表达模式，避免使用一些伤害跟负面的言语。今天我们非常谢谢慈伦老师。谢谢。也谢谢大家的观赏。